今天来跟大家介绍的是感冒看中医。那其实感冒啊也是可以看中医，而且效果是非常的快的，不像大家所理解的，中医都需要很久的时间做调理啊。其实很快的问题，赶快来看中医也可以有很快的疗效。那我是刘妍希中医师，目前在宜光中医的先研院区服务。那首先呢，我们可以先看到流行病学的三角模式，就是现代医学对于感冒的看法，其实就是这三个元素。首先就是宿主，也就是我们的人体嘛。那再来病源，就是大家所理解的细菌啊、病毒啊，影响我们身体的这些东西。那最后就是环境。那环境其实又分成外环境和内环境。外环境就像现在我们大家坐在一个教室的这个空间，就是一个外环境。那内环境其实就是体内的一个环境，其实它又包含在宿主里面的一个部分啦。那现在的西医治疗啊，有很多的药物其实是在处理这个病源的，也就是大家所熟知的抗生素啊、抗病毒药啊，就是要杀死细菌和病毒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们以病源啊来区分感冒的话，其实就主要就是分成细菌性的感冒跟病毒性的感冒。那细菌性的感冒啊，就是可以使用抗生素来治疗，就会有很好疗效的感冒。最常见就是肺炎链球菌跟金黄葡萄球菌。那病毒性的感冒啊，最常见是鼻病毒跟腺病毒。那现在大家所熟知的流行性感冒，它其实也是在病毒性感冒的分支，因为它也是病毒，只是因为说它的症状非常的明显，比较不舒服，所以后来特别把它拉了出来。我们也有疫苗可以注射。那后来也开始研发出了抗病毒药，也就是大家所流知的克流感的部分。那所以流行性感冒对于病源这一块还算是有药物可以处理。但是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病毒性感冒其实是没有药物可以直接去针对病源的。所以啊，其实现代医学治疗感冒啊，感冒有90%以上其实都是病毒的感冒，流感只占病毒感冒的10到30%而已。所以其实50%以上的感冒，我们都是没有药物可以去直接杀死病毒的。到这边大家也就了解了，抗生素其实对于病毒性的感冒是没有效的。那至于克流感呢？克流感这个抗病毒药啊，它其实没有办法直接去杀死病毒，它跟抗生素的概念不太一样，它只是破坏病毒中的蛋白质，让它没有办法在我们体内继续复制，所以它就本来在我们体内，我们可能有5只或10只病毒在我们身体内，那我们不让它复制之后，它就局限在5只、10只，就可以被我们人体杀掉。但我们的药物是没有办法直接去杀死它的。但是大家要想哦，因为它是破坏病毒中的蛋白质，人体中也非常多的蛋白质，尤其是我们的神经系统的传递物质很多都是蛋白质做的，所以其实克流感有很大的副作用，就是它可能会引起肝脏跟神经精神的不良反应，这个是卫生福利部提醒大家的，所以其实它有它的风险在。那接下来的药物，我们可以看到的，如果不对抗病源呢，其实就是一些症状的治疗药物。如果有头痛、喉咙痛、身体酸痛，我们会服用止痛药。那抗组织胺，众所皆知，就是在不管是过敏啊、皮肤啊、感冒啊，其实都很常出现的一个药物。那为什么它可以有用呢？主要就是因为当我们人体受到外来物质侵扰的时候，我们就会有一些皮肤红肿啊、流鼻水啊、打喷嚏的这些症状，是因为我们的免疫细胞分泌了组织胺。所以抗组织胺药物的设计啊，就是要阻止组织胺的作用。所以其实它不是在治疗感冒，它只是把症状给减轻，让我们比较舒服。那接下来就会谈到类固醇，类固醇就是一个很强大的抗发炎的药物。那它可以抑制整体的免疫上面的功能，所以它用在非常非常多的地方，任何地方的发炎用它都会有效。那这种药物就是如果用在人体身上，可以产生多种的方面的治疗的话，它就会有多重的伤害，所以也是要非常小心，大家都很清楚。那最后呢，就是化痰药的部分，我们等一下会比较详尽的跟大家讨论。那
在中医治疗感冒呢，我们没有药物在杀死病原的，中医比较不探讨这一块，我们比较探讨的是如何提升宿主的免疫力，增强我们的自救力，让我们可以自己去杀死病毒，还有调整体内的这个环境。那其实对中医来说，一般感冒的病程啊，3到7天而已，大家可能觉得有一点意外哦。怎么会这么短？好像大家感冒常常都拖了很久。但其实如果你自己是一个免疫功能非常好，然后你在感冒之后有好好的吃东西、好好的睡觉，没有做什么伤害的行为的话，其实一般来说真的是3到7天，最晚7天它就会自己好了。多睡觉、多喝水、多休息就可以了。那一般中医在看待感冒啊，我们比较不是在理解说有是什么样子的细菌或病毒啊，我们比较理解的是这个外在的环境天气对我们的影响，也就是中医探讨的外因、风寒暑湿燥火，几乎都是天气我们现在这个节气对我们的影响，是我们中医比较在乎，也是我们如何把感冒做分类的方式。那所以我们就提到了正气存内，邪不可干的这一句话哦，也就是身体的正气如果是很强健的话，其实我们不太需要去在乎外来的邪气是什么。病毒细菌这么多，我们怎么可能把它们全部都杀光光？况且我们的肠胃道里面也有非常多的细菌是我们所需要的，大家会服用抗生素嘛？那其实有很多的好菌是我们也依赖它们生存的，所以我们不可能把外面的东西杀光。我们能做的就是把自己的身体强健起来。那所以中医就提到了阴阳，大家可能都很熟悉，但是又不是很知道它到底在讲什么。其实就是在讲阴阳平衡的概念。如果今天阴气比较盛的话，那就代表我们的阳气有生病了。那反之也是一样的状况。所以当今天阳盛的时候，身体就会有一些热象的表现；阴盛的时候就会有寒象的表现。那是经过治疗之后啊的最后就是可以阴平阳秘，精气乃绝，乃至阴阳决离的话就是精气乃绝。所以啊，中医比较在乎的是我们这个宿主身体嘛，我们在乎的是感冒之后你有什么症状，而不是它的来源是什么。所以症状啊，其实是身体的自救的反应，不是我们的敌人。我们就不需要，我可以理解，因为症状很不舒服，所以大家会想要把症状压下来。但是我们可以有一个想法，就是所有的症状啊，不管是疼痛啊、流鼻水啊，其实都是身体在告诉我们它有状况，你可以帮忙吗？所以你把它压下去了，等于就是阻断了它在跟你说话的这个途径。所以治疗感冒啊，要顺应这个症状，不是强制的把它压下来。那首先我们就一个症状一个症状的来看好了。大家最在乎的发烧，大家都会很担心发烧，想要吃退烧药把它压下来，而且发烧会很不舒服。但是其实现代医学也早就理解到，发烧是因为免疫系统受到刺激，释放了热元素。使我们的那个体温调节中枢将温度的设定提高，所以才引起发烧。所以它是一个正常的免疫反应，目的是帮助身体对抗病原菌。那发烧，体温每升高1度，其实我们对抗病原的那个环境就会更适合我们的免疫系统。升高体温是可以增强免疫系统的，让白血球啊、吞噬细胞更有效的杀死病原菌。那这边特别额外提一下，大家如果有孙子的话，都可以理解一下小朋友啊，因为他的免疫细胞没有那么发达，器官也都还没有长好，所以假如发烧出现在小朋友身上的时候啊，我们一定要想到他可能只是便秘，或者是有食物消化不良积在肚子里，这在小朋友身上是非常常发生的。这种时候其实只要大便了，烧就会退了，它不是感冒的一种。那再来，为什么感冒会怕风怕冷？其实跟刚刚的原理也有类似哈，因为大脑的体温调节中枢将设定点提高了，身体为了达到这个新的目标，我们就会不断的打冷战，想要制造热量，那就这状况下就会使血管收缩，身体就会觉得冷。那等到我们的体温上升，达到我们新的设定点之后，我们的那个怕冷这个状况就结束了。所以感冒的时候，我们常常一下子觉得好热，一下子又觉得好冷，就是因为身体不断的在提高它的设定点，达到了之后就不冷了，然后在达到的过程中就会觉得很热。
那在中医来说呢，我们是怎么看待这个怕风怕冷的？主要啊，中医把感冒分成4种类型，等一下会提吼。其实怕风怕冷啊，主要都是风寒邪气入侵的状况会比较怕冷，所以身体的正气啊，因为不足以抵抗外邪，阻碍了身体的阳气的运行。那为了驱赶外邪啊，就会产生热能来对抗，就会变成怕冷的这个状况。所以其实只有风寒感冒的怕冷是会比较严重的。那肢体酸痛，为什么会肢体酸痛？那西医的研究呢是认为，免疫系统为了对抗病毒啊，在抗病毒的过程中会释放刺激痛觉的神经的化学物质，像是前列腺素这样子的东西。那这些发炎物质会让我们的肌肉发炎疼痛。那对中医来说其实一样，会肌肉酸痛通常都是风寒的感冒。阻滞了经络的运行啊，导致气血不通。那不通则痛嘛，大家都有听过。那所以啊，在阻挡感冒啊，我们的嘴巴啊、鼻子其实都是一个开放性的腔室，可以直接进到我们的脏腑哦。所以其实，在阻挡病毒进入我们身体的第一道防线，一定是物理性的防线。我们要怎么阻挡我们的细菌病毒从鼻子进入？所以我们鼻塞，这样它就没有办法进去。那怎么从我们的喉咙阻挡它从喉咙进入呢？那我们就把扁桃腺肿大。所以就产生了喉咙疼痛的这些症状。所以其实我刚刚说过了，症状都是身体在自救。所以其实这些症状是非常正常的，它是为了要防止这些细菌病毒深入我们的身体，所以它才把这些腔室给肿大起来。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假如说，今天一个扁桃腺拿掉的人，他是不是就让细菌病毒可以长驱直入，他就没有了那个第一道防线了。所以其实打喷嚏啊、咳嗽啊这些方式，也都是在帮忙把东西排出去，包含流鼻水，其实也是，就是想办法把这些东西不要往身体里面进入了。那痰跟鼻涕啊，其实也是一个正常产生的废弃物，应该要把它排出去的，因为细菌跟病毒啊，它侵入我们身体的时候，导致一些发炎反应，刺激我们的黏膜，就会产生一些黏液，想要把它细菌病毒给清除。那在交战的过程中啊，死亡的细菌病毒啊，也会产生各种黏液性的副产品。所以其实痰就是要把它排出去，我们不需要把它就是硬压进去，这样反而它就没有出去的途径了。那现代医学的化痰啊，主要分成化痰剂跟祛痰剂。那化痰剂啊，它的原理的方式啊，其实我们的痰啊，常常会集结成一块，有痰核的状况，大家应该都有发现。那化痰剂它的原理呢，是把痰跟细胞之间，它是借由双硫键结合的。它强迫把这个双硫键打开之后，我们的黏液就可以变得稀稀的、小小的，这样会比较好排出去。那祛痰剂其实也是差不多的道理，它就是增加呼吸道的分泌液，让我们的痰的黏液减少，变得比较流动，痰就可以好像比较好排出这样。那所以其实中药的化痰啊，我们是在帮助把痰赶快吐出来。我临床上最常见到的反馈啊，就是很多久咳不愈的人来看中医，就会说他已经吃了好久的化痰药了，他最后就是剩下一个咳嗽，他其他症状都好了，就是这个咳嗽治不了。为什么？因为他的痰被稀稀疏疏的散布在他的肺里，他就说他就是觉得还有东西，可是他咳不出来。那其实中药的化痰啊，我们把它分成化痰药跟止咳平喘药。但是其实我们会咳会喘啊，一般都有痰，然后我们有痰，一般也几乎都会导致我们咳嗽跟喘，所以化痰药通常都兼有止咳平喘的功能。这两个药已经很难区分了，只能说有一些药这个功能比较强，有一些药那个功能比较强，所以我们把它分成热痰跟黄痰。比较常见的分法其实就是颜色，我们都会问是黄色的痰还是白色的痰。黄色的通常都是比较热性的痰，那如果是比较寒性的痰呢，我们会用的药物我都列出来了，大家就自己看啊。比较常见的，大家理解的可能就是贝母，就是川贝枇杷膏的这个贝母，然后还有杏仁，虽然不是大家吃的那个杏仁哈，然后枇杷、白果这些可能是大家比较熟悉，我们在化痰里面会用的药物。可是其实除了这些药物以外啊，我们还会很常用的一个药物就叫做干姜。为什么很常在干姜用在化痰里面？因为我们
干姜啊，可以把那种稀稀疏疏的痰啊，用温的方式把它给慢慢化掉，就好像烧仙草冷掉了之后会凝结成块，加热了之后它就会变成水状的一样的道理。我们很常用温药在处理寒痰的部分，就会化得非常的快。那我们就进入到中药跟针灸治疗感冒的部分喽。其实中药治病啊，就是利用药物的偏性去调和身体的偏性，就是大家所理解的调理。那中医把感冒分成4种，第一个就是风寒感冒，最常见的也就是现在的这个时候，通常都是因为劳累或者没有休息好，吹到风、受凉引起的。它的症状呢，通常都是怕冷比较多，发热比较轻，然后会带有全身酸痛、头痛。鼻水跟痰啊，通常都是清清白白、稀稀的这种。风寒感冒它的代表用药是桂枝汤哦。其实风寒感冒在治疗里面啊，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就是大家可能有些人都知道，感冒啊就是要穿很多衣服，把自己包在棉被里，想办法让自己出汗了之后，我们的感冒就会好了。其实这种治疗方式只适用于风寒感冒。所以古籍里面就有提到啊，我们用这个桂枝汤不是因为桂枝可以发汗，桂枝是一个很热的药。桂枝汤吃下去了之后啊，我们再赶快喝一碗热粥。那它的原理是什么？因为就好像一碗热热的东西放着，它的气会往上蒸散一样。我们把热热的东西吃到胃里面，胃中的东西很热，它会往上蒸散到肺脏。那肺又主皮毛，所以它就会从汗给流出来。汗一流出来，把寒气给带出了，感冒就好了。所以其实流汗的感冒只适用于风寒的感冒。那第2种啊，就是风热感冒，也就是通常在春季的时候容易发生。其实也就是大家理解现在最常见的流行性感冒，它的症状会比较不舒服一点，就是因为它的发热的症状是最重的，最容易发烧的。怕冷是比较还好的。那喉咙就会痛啊、肿啊，然后会鼻涕啊、痰啊都带有黄绿色啊，然后容易口渴，因为身体很热，就容易把我们的水分都蒸散掉了。那《黄帝内经》里面有一句话叫做“冬不常经，春必病温”。冬天啊，其实就是我们要好好的休息。动物都是在冬天冬眠的，都没有活动，甚至不吃东西，为了就是把身体的养分都储存起来，等到春天要生发的时候再拿出来使用。其实人类也是一样，所以《黄帝内经》有一句话叫“冬不常经”。如果你冬天没有好好的调养，把你的精气给收好的话，你春天来的时候，你就很容易会得到这种风热的感冒。那现在我们所理解的用药啊，其实清冠一号就是属于这种风热感冒，原因就是因为当时疫情的时候，我们的感冒症状，我们去核对了之后，大家都喉咙痛到如刀割，有没有？就是因为它的症状是属于风热感冒，所以当时就大家前辈们就组成了一些药物，然后把它弄成像成方一样，让大家可以方便购买。那其实现在这个药我们诊所也都会常态性的备着，就是因为不可能等到大家来，我们赶快开水药，2、3天后你们再来拿，你的症状都已经改变了，所以都一定要常态性的备在诊所。如果有需要的话，就可以赶快想到中医，其实也可以治疗这种感冒的。那风寒跟风热如何辨别啊？它不是绝对的，但是大部分都可以这么辨别，也就是喉咙有没有很痛。但是很多人可能会想，我一开始喉咙有痛啊，后来就不痛了，或者是我感冒到一段时间之后，我突然开始喉咙痛，因为其实热跟寒它会互相转化的，随着我们每一个身体的不同，所以有些人他初期其实是风寒的，但是因为他身体本身是热性体质，所以在他身体里的那个症状一下子就变成热性，他喉咙就突然痛起来。那也有可能他一开始春天的时候得到的是风热感冒，所以他一开始喉咙觉得很痛。可是因为他的体质是偏寒性的，所以久了之后，他那个热性的症状没有了，他就走入了风寒的感冒。所以其实我们在看病啊，你当下来到诊所的时候，你是什么症状，对我们来说是最重要的。过去的都已经过去了。那再来就是风湿感冒，这种感冒在台湾也是非常常见的，因为台湾的湿气非常重，通常都是在梅雨季节的时候。其实也就是我们所理解的肠胃性的感冒，有一部分都是属于风湿的感冒。它就是很容易伴随着肠胃的胸闷啊、胃胀啊、恶心、呕吐啊、上吐下泻啊，它也会有发热，
头昏脑胀，就可以想象，其实湿气就是一个很可怕的东西，它很容易裹着我们的身体，然后让我们身体都觉得都很重、很沉重，都不想活动这样子。那代表用药就是藿香正气散，这个药啊，就是我们都会建议大家，如果要去东南亚玩的，你可以备着带着，因为东南亚比台湾还要再更潮湿，然后有时候水土不服，吃东西的就会造成一些肠胃性状况的时候，这个药就会非常好用。那风燥感冒啊，在台湾比较少见，因为台湾的秋天其实没有那么的明显。那它主要就是有一些很干燥的症状，咳嗽、干咳嗽都没有痰，鼻子也干，舌头也干，就是整个就是一个干性的症状。那最后就是，其实大部分的感冒啊，刚刚讲的那4种都偏向是实症的感冒啦，但是有少部分的状况会变成虚症的感冒。那为什么呢？一种啊，就是他身体本来就虚了，然后所以得到了感冒，被风邪侵扰了。那第二种啊，就是他身体本来不虚，可是他因为某些状况一直让自己反复的感冒，最后身体变虚的。那这种感冒我们就不能只是用前面的药，我们一定要加强扶正我们的身体，所以就会有一些扶正驱邪的药物。那最后就是最常来到中医诊所的久咳不愈。其实久咳不一定都是感冒引起的啦，所以古籍里面有一句话叫做五脏六腑皆令人咳，所以其实每一个脏腑都会有不同的原因造成我们容易咳嗽。那一般来说，假如是感冒引起的这种久咳久了之后通常都会产生一些虚状了，尤其会跟肾有一些关联。主要是因为其实大家都觉得痰是肺脏影响的，可能会肺炎积太久，但是其实中医的理论里面有一句话是肺为储痰之器，肺只是暂时把痰给储存在这个腔，像个储藏室一样。其实真正生痰的是脾脏。大家应该都有这个经验，吃完饭之后，或者是吃了甜食，特别容易有一口痰。甜食的状况是因为甜食本来就生痰。那吃完热热的东西，其实就是因为身体的肠胃有了能量，然后也进食了，这些东西让身体有了力量，把现在它还存有的痰给排出去。所以其实脾脏才是生痰的根源。那肾为生痰之根就是假如你是已经年迈啊、阴虚啊、气血不足、肾脏不是那么功能好的人其实也会很容易生痰，因为肺、脾、肾在中医来说是处理水液的3个器官，其实不是只有肾脏在处理水液的。那这种时候啊，我们就要着重用养阴的方式来化痰了。好，那就再来进入到我们用针灸来治疗感冒啊，其实针灸啊有很多的穴位可以很及时的处理感冒。中药大家没有办法自己拿到嘛，有时候诊所没有开，在家里很不舒服不想出门，穴位就是我们可以使用一个非常好的东西。那大家跟我一起来认这些穴位好不好？我教大家这些穴位在哪里，你们可以摸摸看自己的身体，找一下这个穴位。那首先呢是风池、风府穴这2个头后方的穴位啊，在处理不管是头痛啊或者是感冒啊都是非常好用的。那它的所在呢，就是我们看到我们的那个颈部后方啊，有一块大肌肉。这块大肌肉从底往上摸到顶端的时候，有2个凹陷处，这个就是风池穴。大家看得清楚吗？都有找到吗？有没有人找不到的？找不到的，我可以下去帮你们找，帮你们压一下，就会印象深刻。然后这2个风府穴啊，你压着它往它的中心点找，它的终点就是风府穴。对不起，我刚刚是不是说错了？2个风池穴在旁边，然后它的连线终点就是风府穴。那一般啊，我们不一定是感冒，就算只是头痛的时候，这3个穴啊，有非常好用的一个方式因为它其实是有一个洞可以进入到我们的脑袋的。用吹风机，感冒的时候，尤其是风寒感冒最容易头痛，我们可以用吹风机对着这两个穴位吹，感冒也会好得很快，头痛也会好得很快。大家一定要很善用吹风机来对于穴位的处理，不管用吹的、压的，其实都是一个非常好的方式，各有不同的好处。
因为风邪可以进入到很深层的地方，再加上吹风机又是热的风，只要小心不要烫伤就好了，都可以。对，假如你一直还觉得头痛的话，就吹个10分钟、15分钟都可以。你只要不要烫伤，其实它没有什么其他的不良反应、副作用什么的。好，第2个穴大椎穴。发烧的时候啊，很多时候其实退烧药也不见得压下来，很容易退了又烧，退了又烧。最好用的一个穴位就是大椎穴。大椎穴啊，就是在我们的颈椎的最后一个颈椎，第7颈椎的下方，也就是最后一个颈椎跟第1个胸椎的中间。那怎么找到它呢？大家从后面从上一路往下摸，你摸到最凸的那个骨头，它就是颈椎的第7节，然后你往下压，找到那个缝缝，它就是大椎穴。所以你不管是用吹风机或者是用揉的，你都可以在这个地方去做处理。大家都有找到吗？一般来说，最好找的方式就是低头，因为你低头的时候，这个第7颈椎就会很显现出来。接下来是手的部分哦，喉咙痛的时候啊，有时候真的很痛苦，也很难处理哦。这个穴位啊，它比较不是那么好做按压，它是在我们的大拇指内侧的这个地方，不是食指侧哦，是内侧的这一个角角，指甲边边的这个角角，它不是非常好用按压的方式。假如有点穴棒的话，当然是最好，就直接用点穴棒做按压。那没有的话，其实拿一支圆珠笔，你不要把它按出来，就是拿那个圆珠笔圆圆的尖尖的地方做按压，其实也是有效的。那这个穴位最有效的方式当然是针灸啦。但是如果真的没有的话，其实你用点穴棒啊，用一些尖尖的东西做按压，其实也是有效的。它的效果是可以立即见效的，你的喉咙马上就会觉得减轻一半的疼痛了。它是肺经的最后一个穴位。一般来说啊，我们10只食指头末梢的穴位都可以处理一些比较急症的一些问题哦，但是它使用上来确实也是会比较痛一点。再来是止咳的部分，一样也是肺经。其实止咳穴位肺经上都可以按啦，但是我找这几个穴位是它的肌肉比较丰厚，比较好做按压的。首先是鱼际穴，鱼际穴就是我们知道大拇指最肥厚的这块肌肉啊，它是在我们讲赤白肉际，也就是我们交界的地方。我们手掌一般比较白，手背一般比较黑，它在黑跟白的交际。然后这块肌肉最丰厚的地方的中点，最中间的地方，这个地方，其实你按压整块鱼际都可以，对，整块这个肉都可以按压。然后再来是尺泽，我们找头跟尾中间的穴位就会出来了。尺泽啊，它一样是我们从大拇指哦一路往上延伸到这个手肘弯曲的地方。你这样弯曲动的时候啊，它这边有一个缝缝。这个缝缝的地方，然后一路要延伸到大拇指哦。从这个缝缝的地方就是尺泽穴。其实基本上啊，肺经的这一块大肌肉哦，都是可以按压的。那孔最穴啊，其实就是介在偏中间的地方，我们手肘弯曲的地方跟手腕横线的地方连线的中点，再往上一个大拇指就是我们的孔最穴。其实中医有一句话叫做离穴不离经，穴位没有找得很精准没关系，你有找到肺经就会有它的效果了。所以其实这一块很丰厚的肌肉啊，跟大拇指这块丰厚的肌肉都可以按压做止咳。好，大家都要记得哦，感冒的时候就可以马上派上用场了。然后再来啊，是化痰最好用的一个穴位。有一些顽痰啊，真的很难化的时候，我们就会使用到这个穴位。它是胃经的丰隆穴，那要怎么找呢？它就是在我们的外踝啊，我们外踝的这个尖端，然后跟我们膝盖这2个窝外侧的这个窝，你把它连线的中点，这中间的地方就是丰隆穴。大家都有找到吗？外踝的尖端跟膝盖凹缝的地方连线的中点。这个穴位啊，对于顽痰哦，已经很久还一直觉得喉咙有痰哦，是非常好用的。